萝卜和梨加盐，给它搓洗一遍。有素中人参之称，我们冬季要多吃它。洗干净之后，我们给它沥干水分。洗净的白萝卜，我们给它去两头，然后用刀给它分成2段，剩下的这一半给它做萝卜茶，再从中间给它分开，切成薄片。切好之后放到碗里备用。雪梨我们给它对半切开，梨核的话不要去掉，也切成薄片。切好之后也装入盘中。准备一小块生姜，带皮，先切片，然后再切丝。切好之后放入碗中。砂锅中倒入白萝卜，然后下入雪梨、生姜，再下入红枣，下入1块老红糖，再来几颗老冰糖，然后加入清水。水的话，我们一次要给它加足，因为中途加水的话会冲淡里面的味道，影响口感。扣上盖子，先大火给它烧开。煮开之后，我们撇去上面的浮沫。给它搅拌均匀，然后扣上盖子，转小火煮20分钟。接下来我们用剩下的半个萝卜做萝卜茶，给它对半分开，再切成小块，然后切成薄片，然后将白萝卜放入炖茶的锅中，再加入纯净水。扣上盖子，水开后煮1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像这样萝卜煮至透明状，我们将它盛出来。然后我们准备一个杯子，下入少许的老冰糖，1小把茶叶，然后倒入萝卜水给它冲泡。经常喝萝卜茶水可以解除体内的燥气，小孩子喝还可以消食化积。时间到，我们的萝卜梨汤已经熬好了，一种萝卜和雪梨的清香扑鼻而来。我们将火关掉。冬天天气干燥，要多喝一些萝卜梨汤，对身体特别的好。感兴趣的朋友一定要多多分享，给身边的朋友都知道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赶紧开喝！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